因为阿联酋队的打法比较清楚，他们在中场后场经常的不是特别多，一般通过长传或个人突破，从中路直接渗透突破。现在中国队发好防守，射门，射进了。各位观众，在上场比赛进行到16分30秒，球进了。这是在上场比赛进行角球的机会，由前锋队员把球顶进了球门，这一点抢得不错。中国队是带球，自己出现失误，哎呦，又出现射门，球又进了。